在上海日本人学校门口，我会监视这里的一切，请祖国放心，请祖国集中精力解决台海问题，这里的一切就交给我吧。和平万岁，真日友谊万岁，反对仇恨教育。我是深圳的普通市民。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这几天呢、推特的日本地区热搜词啊，前三冲出了包含断交中国政府、航班禁止到中国、劝退告诫想要去中国的日本人。其中的矛盾点就是在前几天发生于深圳小粉红论 S 一名十岁的日本留学生。那这名日本小孩啊，还是中日混血。退一万步来说啊，小粉红强调的血统论、血缘论，这么来说他也算半个中华民族是吧？跟郑成功是一样的，你们把郑成功吹捧为这个民族英雄，他中日混血，那这也是你们把他 S 了。再加上前几个月的苏州事件啊，渐渐让日本人民看懂中共的倒行逆施，以及小粉红的胡作非为，包含在日本的各种盗窃、抢劫，还有乱 S 人，对吧？而中国啊，现在却把部分的新闻陆续给404，甚至微博上的井号的词条啊，也显示法律问题不予显示，不乏还有一些粉红还是出一张嘴的在呛虾，而有良知的中国人却站出来到事发地点悼念日本小学生，献花还写上了道歉卡，什么、一路走好啊，我们对不起你啊，我是一个有良知的中国人，我是深圳人啊。那最荒谬的还是什么呢？微博啊，把这些道歉卡部分显示破图，你 po 什么？我知道你 po 图，但我点进去我看不到，什么是罗刹国呢？是非颠倒黑白。而还有不少在日本的中国人集结起来哀悼这名日本小学生，也同时啊要告诉日本人，咱们中国人不都是这样的，算一定程度上想要留住中国在国际上的面子。那反倒是那些小粉红继续迫害中国的形象，而那些小粉红还敢称啊，比如说像我们这些台独啊，在仇中、在反中、在反什么的，拜托啊，从来都不是你在维护中国的形象，你是在破坏的那一个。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有良知的中国人是怎么悼念这一名无辜的日本小孩的。我是深圳的普通市民，作为中国老百姓，是反对这种做法的，反对仇恨教育。我们的很多人就是长期在这种仇恨教育之下，导致这种恶果。昨日18日登校中に男性に襲われて19日未明に逝去されたとの報告を受けており深い悲しみを禁じ得ません。心からのお悔やみを申し上げます。在中国大使館及び在広州総領事館から中国側に対し事実関係の説明を求めるとともに日本人の安全確保について万全を期すよう強く求めたところであります。哪里订单？对对对，我们是三家，就是刚刚那个，我都送了四五趟卡，后面还有，还没做出来，就基本上有备注写一个什么贺卡，就是说对不起，一个来自哪里的中国人或者怎么样，大概都是这样的。好，那看完这个影片之后，为什么这名深圳的男士会说我国的仇恨教育诸如此类的？因为中国的教科书啊，一直到部分老师啊，平时上课的教育就是这个样子啊，尤其是越农村的地方越是如此，所以才会出一堆啊什么中国哪一个地方的幼稚园啊，是吧，或是国小啊，让小孩去军演怎么打日本，怎么样拿刺刀、手榴弹、炸药包去 S 日军。我随便举一个最近的影片，比如说像是这条，相当的暖心，对吧？那同样的常规操作又来了，鲜花还有这些道歉卡在半夜的时候又被中共政府给清走了。而这不是说你不准去纪念日本人，在中国这两三年，自从这个郑州水灾、成都四九中啊诸如此类的，通通都是这样的操作，还有包含这个胖猫事件也是嘛。那当然了，粉红肯定会说这是偶发事件，毕竟中共外交部也是这样说的啊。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吧。这是一起个案，类似的案件在任何一个国家都有可能发生。虽然看似中共嘴硬，但中共已经服软了。就在9月19号，日本首相出来喊话，呛虾要中国解释清楚，包含犯案动机等等的。中共外交部虽然嘴硬，但是他们同意了撤销日本水产、海产进口到中国的政策。那问题就来了，
如果日本的核废水这么严重，而且会持续十几二三十年甚至百年，当初你们中共可是这样宣传的，小粉也是这样宣传的，那中共为什么可以同意撤销呢？退一万步来说，在中国日本人被 S 了跟核废水真的很严重这是两回事，你不能因为要道歉就让这个核污染进来了是吧？当全世界在联合国大会上提出日本的这个争议的时候，只有中共投反对票，连你爸都投弃权票哦。那现在又因为日本小孩的事情私底下服软跟日本协商啊 OK 啦，我开放你们这个可以进口，可见这本身就是政治操作，就是仇日操作对吧？你也知道这个核废水日本的处理方式你非常的放心，不然才不会那么多小造家人也跑去日本定居生活，甚至想要入籍，才养成一堆这种粉红是吧？那关于中共说的这个是个个案，真的马上就狠狠的打自己的脸了。在昨天下午三点多，湖南一名财政厅的女厅长刘文杰 S 了，从高空落下，同时啊，旁边还有两名疑似畏罪的凶手也一起一跃而下。结果中共各媒体在9月19号下午三四点多的时候发布的新闻表示他是个意外去世的，结果网络上现在一堆在场的民众发文表示明明就是有重大事件，警方也说这是他人把他 S 之后再自己跳 S 的是吧，他们有一些道不明说不清的纠葛，没想到现在 S 官员的等级是越来越高了是吧，网络上传出一些微信的这个聊天记录，前几个月乃至前一两年S 的对象是什么？大白嘛，村干部、村支书、街道办主任，现在变成了厅局处长，明年年底可能变个省长、省委书记，我们就看哪一年会变成习总书记哈。中国的经济我已经不想多说了，烂到可怜呐。财政厅长 S 还有两名凶手畏罪 S， 估计啊，好，最大的可能啊。是被财政厅长给搞到入狱过，最近放出来了，在这期间可能已经家破人亡，自己出狱之后走投无路，没有退路了，选择了不归路，才同归于尽。而中共是不可能说出后面这个纠纷的以及真实原因，你敢说一个财政厅的女厅长就有多大的官威了，我相信你们自己粉红心里也非常的清楚哈。那他能贪多少，我相信这也是你们梦寐以求的，所以你们人人都想当官。中共不仅对外国人的苏州事件、深圳事件都没有交代清楚与道歉，先前在东北吉林 S 四名美国教师也是没有给出完整像台湾或是欧美日韩那样的资讯报道是吧，连中国自己国内秦刚、李尚福、魏凤和被拔官说是贪污腐败，你却没有提到贪污腐败了多少钱以及多少年，你说要贪污就贪污，来怎么贪的，贪了多少拉出来啊，你们已经判决了呢。今天台湾哪怕一个在野党的党主席卷入了疑似贪腐的问题就一堆关注了，公开批判集会游行的人大有人在。你今天想台湾哪一个局处长发生了跟中共湖南这个一样的事情，然后官方新闻的口径都一样的说嗨这是个意外，你觉得有这个可能吗？相信你们也觉得不可能。那当然啊，台湾的林芝草肯定会说台湾也是仇恨教育是吧，仇中啊，我建议你先去给我翻出来蔡英文思想、赖清德语录，还有小学各班级的绿领巾管理员，你在跟我说什么仇恨教育、仇中教育了？你看看在台湾街头上举五星旗都不会被痛殴嘞，你试试看在天安门举什么日美台的国旗，你听一下中共国对周边国家的昵称你就知道了，到底谁才是亚洲地区的麻烦制造者。如果是台湾人或是台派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应该不限于中国这个人均一万三的国家而已是吧，我们应该呛的是比我们更好的，比如说北欧啊，比如说日韩欧美啊，怎么是去呛一个人均一万三的国家呢？中共国可是连北欧美国新加坡都敢去攀比炫富的哈，所以那些台湾的林芝草不要搞不清楚状况啊，说什么是我们挑衅啊，中共想统治台湾是想要跟日本还有美国宣战，是想跟日美有一个更大的博弈，想要跟他们抗衡呢，然后以台湾作为前进第二岛链的基地，然后瓦解日本的第一岛链防线跟前哨站，进而与美国抗衡，司马昭之心人人尽知，只有你不知。所以小草赶快去救援到中国玩的那个失踪一个多月的台湾人郑宇轩啦，说不定他也是看了台湾一些网红觉得去中国无忧无虑没什么事情是吧，可能去了100个人被抓了也才一个，所以没什么事，这个几率很小，
没关系，你就去，萧草赶快去救他。中国应该不是你们想象中的那样啊，因为你们旅游没有看到他竟然发生这种事，去把他救回来。他只是去旅游，怎么会遇到我们这些反共人士常常在说的破事呢？快点去救，不然你们要砸招牌了。那最后一个暖心的是什么呢？那现在有不少的日本企业纷纷寄出啊，让员工惜家带眷回家，然后公司会给予全额的补助，还有这个费用。这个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小粉求人得人啊，希望你们啊赶快呼吁中共政府啊，全部断交，对吧？这个核废水你们呛的义愤填膺，中共要开放了，把日本人全部赶走。你看一下到底是日本经济会损失，还是中国经济会更加陷入倒行逆施。今天影片到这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相信一定要把我封锁，是吧？下次见，拜。